为了表示对南方邻居发动贸易战的不满，很多加拿大人选择在境内度假。然而，在加拿大境内旅行不仅仅要花更多的银子，而且碰上加航罢工这种情况，更是噩梦一样。大威德天天晨报，2025年8月16号周六，北岸空调问寒问暖。加拿大航空公司的劳资纠纷再次让购买加航服务的游客付出惨痛代价，航班取消导致旅程中断，所有费用随之飞涨，无其他飞机可转，人们滞留在旅行途中，滞留在机场，面临预订酒店等的巨额损失，非常无助。决定今年在国内度假的加拿大人意识到，爱国主义需要付出高昂的代价。由于缺乏竞争，在加拿大境内住宿、餐饮和机票等旅行费用高昂，度假的乐趣被罢工行动大打折扣。温哥华都会区的很多小伙伴儿认为，驾车到温哥华北岸简直就是噩梦一般，所以强烈要求建造第三通道，也就是除了现有的狮门桥和第二窄桥以外，再建设一座连接温哥华、冈烫到北温或者是西温的桥或海底隧道。然而，这些主意只是一厢情愿。住在西北温的居民大多数不喜欢更多的交通流量，反对任何形式的第三座交通枢纽，嫌堵就别来的那种长者社区的，更愿意亲近一点的感觉。据央视网报道，经过约6.5小时的出舱活动，神舟20号乘组航天员陈冬、陈忠瑞、王杰密切协同，在地面科研人员配合支持下，圆满完成空间站空间碎片防护装置及舱外辅助设施安装、舱外设备设施巡检等第3次出舱任务。小伙伴们准备好迎接温哥华的酷暑了吗？由 BCIT 专业培养认证的工程团队为您量身定制惬意舒适的空调解决方案。今天就拨打电话2368637766，预约一个清凉的夏天了。大威德天天晨报由大威德登山队社团和德国 PM 全效营养素 Niki 团队特别支持播出。